每个世界老火叠天，巴啦啦巴巴。我讲把头讲讲爱初上，记得讲我嘅话，有地做本意准做小花，走吧就走吧，就不是来老爱做怕。有钱用慢嘅路，来一步向前，爱很难去，用快又可以摆，就用嘅所在行行又停停，相爱不怪可以，嘅营养沙天爱天嘿，故所就本起家，咿呀呀都带的梦多。做马该嘅功课嘅法，一群龙一个思念一样无穷变态，留白嘅梦，本意行个，就从黑啦来个，呜哈。一年又年一，一年又年呀，直到时间不慢慢的你都快乐的快一个了丢给，就本给离开爱的世界，想我给的，我用给的，给光光给我一个你是度，留白的一切就不光带走，你来的生活。And never say love again。你不要靠近我啦！你听到什么了吗？都是你，要不是你那时候爱玩不玩的，事情也不会弄得这么麻烦。不过把你弄得不讲话也是刚刚好啦，这样你就会很乖，乖到没办法破坏我的计划了。那你就继续乖乖闭嘴吧。其实我有一件事想要告诉大家，绑架案的犯人其实不是戴口罩的那个人。是奥斯卡。哎，谢谢你们帮忙。哎呀，你又这么客气！哎呀，你又这么客气！谢谢你们，真的。不要客气了，不要客气了。啊，好好。失陪一下。维尼，交費通係嘛？冇事啦，聊一下。也係你第一擺參加一種親子活動，不關冇？先好啊，冇乜家唔慣嘅，留星爺出來就係人哋啊。係啦，我就係希望星爺歡喜，冇搶地圖書，就會帶你做判法通啊。星爺帶你做判啊？做係唔判呢？係啊，對小凱1年生開始，連5年就會挨做判。連5年哦。有哎。冇啦，我以為今年是第一次，所以才會選一個這麼普通，然後這麼近的地方。哦，太普通了。我真見喺古條蘑菇味啦，我一心想得也係同好嘅地方，做啲野餐，做啲交水，真冇注意到其他嘅。冇啦，唔按冇限，愛顧嘅事按多，做唔得關你啊。维尼啊，你的职业病应该很重哦。今天是出来旅游，你一直在讨论行程规划的事情，可见得你以前一定是个工作狂。啊，对哦，我都忘了，维尼以前是公关女王哎，这种办活动应该是你的专长吧？那下次你来帮我们好不好？好啊，没问题。谢谢。但是你的家务事也不轻吧？还有奥斯卡，
你不用花点时间来陪他吗？我自己的时间我可以安排的，更何况我不会让轩琪失望了。要伊风景唔会查哦，下来翕相好嘛？哦，好啊，好，没有问题的啦，只要温妮有兴趣的话。现在光线不错，我来帮你拍张照，好不好？啊，好，来，你起来，来，来翕相啊！好，1、2、3、5，好啦，做了呀！好了，来，吃东西啦哈，叫我来啦，来吃东西啦啊！小凯嘞？不知道，我以为他们跟我一起回来。对啊，他去哪了？什么叫做不知道？你们刚才不是一起玩吗？小凯妈妈，唔是按敬重啦，4年啊，唔会掉体验啦。你又不会唔敬重啊？其实4年又冇带数据的，讲做乜嘅事情用个啥？哎，唔会啦。哎，不管，我要请小凯。父子，你赶快进来，加讲。给骗。哎，我靠听冇哈。会不会真的发生什么事啊？不然哦，我们也去找找看。小凯 DK 片，你在这里等，我去找。来。婷婷，都唔卡了？嗯。好红了。来，阿明呢？杨先生，今本日真件千十梦，还麻烦等两双牙到中来。4年嘅寒度，唔好吹風，食材較好。杨先生，你真件戲嘅，請開。帶4年上去啊，記得是要嘅。阿弟，食材生意。李文，一個問題想請教你。咩嘅問題啊？係講今年係父子唔公法，唔俾你去做。其實父子頭班有一通時間，係媽媽人嚟講法嘅。哦，乜嘅情況啊？因為父子6歲之前，做喺到南鋪本家公家婆土，挨尾到台北留太后土地，嗰部將留聲嘅覆蓋。故所，我將老佢接上來嘅下，佢老我根本冇錢，你媽媽想老我講法。你好咯，我知道問題出到我身上，因為我其實冇辦法安心老我講下，故所，我下定決心。將愛做地本父子，感受到愛對佢嘅愛，較辛苦咩唔怕，阿媽嘅做很做。
喂，调工娘啊，我喺呢份啊。今年有较好诶。哦，我也好早地去上班诶，顺差留钱本。好好好。叫我唔见得了。放资料。啊，来，哦，来，好，按姿势。要风景1号啊。嗯，唔好吵。冇事。天发冇食冇要紧系。冇要紧啊，动手落去创伤啦。一吃大天发来哦，一腿真系成个腿了。今年礼拜6日呢，大家出来了，唔是假啦。安尼啊，有了，冇关系，关机。哟，拢系叫我咩带路嚟呢哈？冇啦，呀个哦，迄个哈夫松来嘅啊。佢啲101地杯哦，有一只潘公神，然后佢中风啊，佢董中医哦，就送来呀佢做纪念啦。哦，安尼激动欣赏哦。喊做对啦啊！我最近吼都研究嘅绿色建材啦，我想吼用较天然嘅材料吼来做装潢啦。唔知价钱会贵冇啊？唔会，个绿色建材 case 哦，哪面只动刀啊，哪有动手落去创伤啊？一桶天花过去，那吃只过去拿货，假使就懂便宜呢。啊，同好，安尼下礼拜有闲冇？啊，来公司啊，来讲看呢。哦，好，多对啦啊！同好。好。小凯，你伫哪啊？小凯，你走开啦！你不要跟过来！你到底想要干嘛？声音也响。小凯，你到底想要干嘛？你不要跟过来！我不要听你找借口。小凯，妈妈来耶！我再警告你一次哦，你不准来找我，不然我就永远都不管你了。小凯。妈妈清醒了，发生那个事情啊？爱某事啊，我只是一个人在这里看风景。唔意思啊，刚人说嘛，该嫌到按太长啊。冇啊，妈妈，你糖唔错的啦。妈妈唔会糖茶，唔跟老妈啥讲法啊？冇啊，这里从刚刚到现在就只有我一个人呢。你有会冇啊？有那个事情爱老妈妈讲啊。你说会嘛该啊？冇啊，冇嘛该。拿出来看。就冇东西啊。拿出来。冇东西啦。看。妈妈，不用数。妈妈，不用数。爸爸送的书嘞。唔怕啦，妈妈唔系讲伊早先来本园啊。你先转去请太假好冇？我不要回去，你不要管我，你走开啦。没事哈。泰哥，海生哦，请问一下，借问一下啦，你最近敢有看到什么人伫这间厝出现？无咧，我住伫遮吼40几年啊吼，这间厝已经空足久啊。哦，你搁想看卖哦，敢有看到什么人伫遮出入嘛？无咧，少年的伫遮出现。有，嚯，规阵少年家吼，警察少年家吼，啊，拢警察车咧换伊，足差的啦。唔是讲警察啦，我是问讲，我有看到什么少年的人吼，伫遮出入啦。
无咧。少年的无哟。你看者吼？嘿，你敢有看过这个？无印象。啊，这个咧？真毋捌看过啊。真个无印象吗？一个？这就迄姓黄的啊，较早住伫遮这间空厝啊。啊，10几年前吼，伊甲因老爸出车祸，因老爸老母拢死啊，剩伊一个哦，足可怜的咧。啊，你敢知因搬去地啊？唔知咧，自从厝卖互别人了，就毋捌看伊转来过啊。安尼哦。好啦，到家啦哈，按姿势。好，袂。骨素其实要脱牙。昂子噻。安子噻。伢老维尼，迄太后班队啦，也是真技术诶，伢老给看。嘿，难怪吃得唔错，原来迄毛病塔巴斯口啦。唔过哈密安苏，因为讲法，才味道毛病打巴斯口。错啊，无塔巴斯口就无米西啊，来清好食啦。人家讲一番，无得个谈。哦，唔讲老维尼哦，我做出题耶。唔敌，你用非敌。你说这个人我去看到哎。冇想到一個仔，細妹嘅相片你都唔可以查呢。阿叔，唔看到诶。留面皮本唔对，沙老机卡不用转皮，渣唔对。敢唔猜应该老维尼？哎，哪有可能啊？唔过，我很较惊，我个老奥才会发现。好啦，大家做起太明啊，我想应该伫按样去处理一件事哈。昂子噻。韩国毕竟老维尼的事情，我点到对因迄风景上较有兴趣诶。风景箱，唔看过啊？一种款哦。可是你来摄影机做看过诶？错啊。人娘吃到，肯定两面球全部变咩嘞？哎呦，我真件知道唔翕得清好呢。哎。你啲嘅咩生涯嘿？装唔咩咧？我係認真呢。哎，不過我知道，唔應該為自己未來添責計劃，還係先做嗰才賺錢啊！希望佢也仲想為我事。不過，應該先討論 Oscar 下一次跳到底係乜嘅意思嗬？找到我谁就第一名。哼，披萨
是暗后。哦，粗胖胖的。姐夫，俺做饭不你事了哦。哎，莫搞了。我，哦，哦，暗用功的吼。按 Q 按毛的 boy， 要是口罩男，哦爸爸了，天是老天通，啥比俺较行？装我姐夫，那个小叮当。应该不会有啊，点解呢？啊，请到诶。陌上黑呀个意思。嘛个意思？包包，黑包包，包包啦！你包包没拿到嘿？哎，没啦，记得冇？包包奖状联络簿，新年唔见摕给他，有收到暗号啊。迄讲暗号拄的包包，就迄油字条的包包呢。嘎，联络簿和奖状。来上麦克有马嘅信息。小姐，不好意思哦，我是刑事局的队长，有些事情想麻烦你帮忙查一下。请问一下哦，这一台电视是这边卖出去的吗？没错，这台电视确实是上个月从我们店里出售的。啊，强啊！有没有刷卡资料？没有哎，他付现。啊，那你对这个人有印象吗？那你怎么会记得他？因为他每次来我们店里都是骑着脚踏车，戴着口罩不讲话。对了，他最好认得他手臂有一大片的伤疤。第一次我还被他吓到。所以他有可能是住附近的喽。好，安置谁？今日好干嘛？好个，阿爸，他要怎起好无？好啊，唔讲啊，阿爸唔但像吃不动手啊，通不阿爸要动手哦。真的哦？没啊，像调的嗰种啊，按平常唔会讲啊。好啦好啦，下一班较乖的再带你去了。好，好，耶！阿爸又要等下去了诶。
子啊，先入去，阿妹有话老阿爸讲。啊，今暝要到了冬天嘛，这个休困。哦，阿爸阿妹。钱喏，妈该钱啊？莫争讲哦，加老钱万爱，希望爱报警哦。你那是报跳行黑毛啊？记唔太太人懂无限，较好是对的啦。本太人哦，有啲事跟做坏人。你就会坏人啊！你要他切嘞！切嘞？跳乜解啊？好啦，就算有哦，那免迄现家用，唔免唔是少啦，那东家就会万的啊。你要他靠谁妹的？是娘翻的垃圾，你凭乜嘅讲唔会万啊？目前还托付做人情，大家死背啊，叫歹头啊！唔好看遐表按摩咧，所以今朝两千扣哦。唔过问题冇，今暝若意思记哦，这都几多只个台湾的呢？还有人讲啦，那是存太钱的啦，到时哦，可能会几多钱哦，全部就本人啦。你有冇天良啊？连老也没有开啊！唔得唔得，老孙是讲，hem弟同你教导家长要注意。唔好安尼啦，莫讲，讲，天花板啊！真给骗！我现在如果不打哦，俺田公一定会打。你问，歹势啊，头摆迄眼唔好，要不然咱钱无人讲，咩眼唔错啊。唔讲对么？要不然真紧起来重新起来个好机会呢？好啦，爱弟哦，唔会再搁上心爱。不过要不然，真紧迄味道会生人的啊。那无想再搁离开因条啊？你问，昨天再搁本来100机会么？真紧啊，真紧迄7米100，就本来7米100机会就好了啦。公司还拜托，本来再机会，那真是想要做一个好阿爸。拜托你啦！阿妹，拜托你原谅阿爸啦，阿爸又冇做唔错乜嘅事情，拜托你啦，冇再讲骂啦。也没用的喏，你做嘛在见啊？哪个有关？上讲嘛该去泰山讲出来啊？无啦，会做啊？唔对，前2日唔系有去搞咩？因为好搞嘛？老条牌强用，我嘛该贴牌咧。因为无喏，跟唔对当年唔系全就有野餐咩？今年慢人不卡个变动做到最好些啦。应该无人做到比也没好些吧？俺做都较好事，免无赚来事啊。哦，这么今年有嘛突发状况嘛？啊，小凯，小凯，不管好运气家就好，莫个样样都小凯。也摆考试过后，小凯就爱钢琴鉴定，
我会留记密集加课，拜托，莫搁带去上电视的。不过，由于这位专访是台面好的，这算问题啦。专访要紧，但迄买会要紧啊。无安样好咧啊！个因好个，你就留给录听，哦，安排就莫去咧，做得吗？做唔得，安尼哪有时间练啊？做着其他的时间练啦。其他科就不你带一电视台，其他的时间就是下功课，哪有时间练啊？迄讲因为唔记得无重要的事情，害小凯考唔过，我应该要去做钢琴老师的妈妈面皮不用依赖。哎呦，做得啦！迄小凯按赞，按好呢，一定考会过啊，怎么？你只甲讲，你还有乜个时间上乜个堂课无？也还唔好好练，一定考会过无？哪些报哎？俺比较喜欢什么干啊？面包、煎蛋、披萨。披萨热量高，不会皮，韩国鸟爹地唔好唔食素食。酸呢？反正鸟爹地准不准不卡，他不管我们，我们也不用管他，去买吧。嗨，Oscar。你好，我是 Oscar 的妈咪。你好，堂哥年轻无害，根本你总算有时间了。对啊，最近比较有时间可以陪儿子，去个生日，去个涂卡好。Oscar，老叶，我们去玩游戏。包包奖状联络簿，不过联络簿无买个特殊的啊。嗨，杨老师。嗨，田老师。你在看什么啊？我在看佑利的联络簿，我想了解一下他在班上的状况。你们不是住在一起吗？回家请他拿给你看就好啦。毕竟我只是他的姑姑。管教权都在哥哥嫂嫂身上，我不方便插手啦。自从杨佑利不说话之后，你们大家一定很辛苦吼。不过你放心，我身为他的导师，我一定会尽我所能的帮助他早点开口的。谢谢田老师，不过这种事情急不得啦。哦不，只要我们大家都努力，没有事情办不到的。而且我们全班同学都很照顾他的，尤其是傅子敬跟吕凯静同学特别的照顾他哦。田老师，那我方便跟你借一下吕凯金跟傅子敬的联络簿吗？因为你说他们两个特别照顾佑利嘛，我想看看联络簿上有没有写一些关于佑利的事情。好，我找给你。这2本。谢谢。只要能够帮得上杨佑利，你今晚开口没关系。对了，你要不要顺便看2位同学的作文跟考试卷？我找给你。你等我一下，我马上找给你。谢谢。副先生，唔看啦，我田棚当风吼，佮蛀虫的问题拢严重诶，你知道吗？那田棚来吃透冇嘛个问题呢？跟你就呛你了，又会喷喷的就好了没？我还这种烤特虫做好诶。唔是啊，也比烤特咯，顶都唔好看哦。你用唔爱咯，我
我个路诶，点咩咩故事的啊？我请来要重新装潢一下，头倒面全部讲唔是。唔係啦，總先生。啊，你咩當上嚟天數做工嘅？唔講切下看啊！你一間店面哦，用了食材懂食材呢。你看師傅講咩做到懂油，按油片面味哦，也切磨咧啊，烤鐵哦，真件鐵打手。錢沒問題啦。幾年來我想攞嚟畫一下，畫兩張圖幫佢參考看咧，好冇？唔係個意思啊，是趕緊講乜嘅錢哦啦。你幾把哦，乃隨時到啦，存錢當常用啦。唔過啊哦，朋友行較重要咩？搶上我存錢哦，安尼左唔會叫，咪左唔會從，錯冇？錯啦。乃是上講啊哦，那等下去客戶幾片啊，幾圖咧，乃佢唔怕啦，乃叫隨時送來，全部做得啦。哦，安尼就排體啦啊，唔怕啦，冇啦就成氣啦。好啦，我話送啦。什麼啦？我幫你講啦。走了啊！那吃到你點到哦，含水風凍最好嘅東西哦。東西？哪個東西啊？也給啦啊！看，西藏能量石啊！哦，來在客戶哦，應該天晴的啊，還成本啊，也給用得點到哦，聚財又聚氣哦。唔好啦，也當貴啦，唔好啦。冇啦，哎呦，是緊張油嘅啦。安尼啊？陪你講咧，我係東南州咧，哦。來，我就數下來啦。排泄啊！要用得點到哦，聚財又聚氣，當好嘅東西。安尼啊？按住死啦！好啦，排泄啦，那就先去啦。好，拜拜。好，順行啦。好，唔事。了解人係乜人啊？親戚咯。姑姑送拜老二發嘅圖本愛，啲背咩有了解人呢？杨淑亮，你怎麼咁唔專不卡水冇？哥，我有事情我同你講。杨仲堂。哎，娘哎，我做還蠻講呢。你就會娘滿賺不開的事情。錯啊，哥，你都在那時總會賺啊。男人叫我吃飯，賺不開，所以冇記叫我賺語言，唔懂說語言啊。屁卵！你青島說語言，你說語言哈，聽錯係有事情。伊副卡，那喺重的，為你們遐老的交通，我出來也下有靠年紀，冇聽說也下安尼，對大家做好。你做得顯飛色裡，冇按啊！那冇做唔錯，怎麼給他費事哩啊？冇唔錯，哥，你出書哎！先退一步，咪係一種風土咩？係冇大忌，係搶一取沙發發洩情緒。韓國其實冇緊就緊啊，硬係唔要出書。你係看唔順誒？硬讀硬拗數樣有乜嘅好處啊？唔係拗，一件事情硬用啥子有經驗。不過
今天面对咸问题。讲喏，还没看到医院怎么看的，没冇面对啊。老阿叔好好沟通，总会有办法解决。请某妹爱好条好面。唔会离婚。安尼请好啊。唉，迄个无奈何，冲爸妈安尼没以后，各有各的想法。也像我唔想老记着汹涌。唔想，就爱好好考虑，爱用来处理唔对的事情。没冇到奥斯卡面头前严格，莫老奥斯卡唔讲法的事送到对方身上，新年免本拿来出水的。施暴的秋后传，还有我冒汗。等一下啦，我来请黑影比我发现嘅。係嘛嘅？我伫奥斯卡的包包肚请到的，我妹伫负责联络部发现汹涌的信息。包包联络部。请号20255340包包奖状联络部。我想奖状遐个信息，老小凯听说有关系。你请父子小凯问清楚。等一下啦，莫按丢紧啊！遐含伫遐个信息的意思。我很确定诶。我会讲做讲诶，阮会抢要吓到新年诶，记着要含卡唔敢讲。迄么，阮先留落马记开，我去小卡不卡看过张讲。会思考试吗？会考试哎，我说念不完，妈妈你自己吃就好。好啦，我加油哦。小凯，不是叫你不要联络我吗？你到底想要干嘛啦？对不起，因为你都不理我，所以我忍不住了。你再骚扰我，我就消失给你看哦。我没有骚扰你啊，我只是想跟你讨论那个计划。你还记得我们的约定吗？我记得啊，所以嘞。你之前说，只要我开车载你们去躲起来之后，就要跟我一起完成梦想。那我们可以去了吗？我跟你说，我都准备好了，就等你跟我一起走。我知道啦，你有点耐心好不好啊？可是我已经等很久了。烦哎！你再这样我就讨厌你了。不要讨厌我了！
你看，我把东西带过来了，我现在拿过去给你看啊。不要过来了，你不要过来了。喂，小凯上课了，走吧。哦。小凯有姊妹啊？我等唱一阵妹。吕乐轩嘿，是俺妹啊。这样子不就把吕凯静当做吕乐轩的代替品了吗？哦，之前每天我们都会交换日记啊，最后一次交换之后，他的日记就一直留在我这里。请问小外地也系乜嘅意思？奥斯卡，你看到什么？你们不会公出去，如果你没惹到我的话。全部